世子，你剑法又精进了不少，什么时候练的？清风，你这马屁拍的拙劣，咱们燕世子那可是始终神勇非常，你是进无可进啊！你最近到底怎么了？要放在往日，我敢夸你一句，你能自夸一篇。如今谦逊成这样，可是发生什么事了？谦逊些不好吗？撤！定国公，他不是被皇兄停职在家吗？到这荒郊野岭的做什么？去，清风，我有东西落在山里了，你带殿下先回去，我稍后就来。是。去。哎，什么东西啊？带我一起啊！殿下留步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吧。给我一个不杀你的理由。玄宁只是路过，并非故意，也不想打听先生的秘密。只是方才那人说，玉如意是冲着燕家来的。此事不是你该过问的。燕灵的事就是学生的事。先生若不告诉我，我就只好将今夜所见所闻全部告知旁人。宁儿，你是觉得我心太软，太好说话是吗？自你入宫之时，我就警告过你，不要惹我生气。你自恃聪慧，便觉得无你不能，管了一桩周迎之的事，就以为自己可以插手朝堂之争。你自以为很关心燕家，但你根本不知道，你的所作所为，会给燕灵带来多少灾祸。毫无规矩，顽劣成性，还不知悔改。少师大人所言极是。那您呢？方才那人说的什么宫仪城，和您又是什么关系？玉如意之事又有多少与您有关？给燕家招祸的究竟是我，还是你？啊！位居一朝少师竟然怕猫，当真是稀罕。想来这也是高高在上的少师大人又一桩秘密吧。我不过一只小小的蝼蚁，却屡次能让您害怕。原来完人也有所畏，原来圣人也有所惧。完人确有所畏，圣人却有所惧。然而谢母既不是完人，更不是圣人。江雪宁，你凭着自己有点小聪明，从不肯掩饰锋芒。可你该记着，如果一个人不愿触碰某样东西，未必全是畏惧，也有可能是痛恨、憎恶之极。一处军营，是我昨天盯了一晚上，马匹、粮草、武器，全都是军营的储备，算下来的话，至少能供养3000人。新五卫，乃圣上亲批的卫戍。虽然有薛远统领，但是一切用度，朝廷皆有定量。他囤积了这么多东西，看来是在豢养私兵。豢养私兵是重罪，圣上不会同意的。难道薛家胆子大到敢瞒着圣上？薛元野心大，好弄权。当年圣上登基之时，太后本欲将军权交于其掌控，后来朝中重臣联名上书，才阻止了他。这些年他记恨我们燕家手中掌握重兵，豢养私兵要抗衡，也不足为奇。那我们若是把此事上报天听，不就可以打击薛家气焰？圣上体弱，太后专营，只怕没那么容易。父亲说的是，此事若是燕家去提，只怕太后又要出手阻拦。
可他们想推临淄王做皇太帝，手中又养有私兵，只怕倘若圣上出事，会有大乱。这么大量的军械物资，想要悄然运送，不可能从太远的地方，极有可能是从通州流出去的。为父暗中去一趟通州军营，查清来龙去脉，再想法子上禀天庭。还有前些时候被薛远巡游头强抓的那个武官，也要再派人去大牢探探消息。虽然一直有在疏通，但到如今还是没能与这个人见上一面，也不知其中究竟。再如此下去，我只怕燕家会更处于被动。父亲放心，此处有我。若父亲有发现，也可飞鸽传书回来，我提前做准备。刚得到的消息，今天一早，燕侯爷临时出城，去往通州了。出城？为何？也许检阅军营。不过燕林昨日和临淄王去郊外狩猎，到了今晨才回来。我知道了，玉如意和宫一城的事儿，你们也都知道了。这些天还是谨慎一些比较好。等一下，你昨日坚持去宫中授课，那是为了传递消息。如今消息已经传达了，还这么巴巴的去，该不会是为了江二姑娘吧？要我说呀，这江二姑娘也太邪门了，什么都知道，哎，还敢跟先生说那样的话，必得找机会把她除掉才行。哎呀，不行，为何？她如今可掌握着咱们的把柄，稍有不慎就万劫不复了。她身上谜团虽多，但心思不坏，假以时日，未必不能和你我敞开心扉。可先生说过呀，斩草要除根呐。我说的话你听不懂是不是？我说了，她不是敌人，为什么要赶尽杀绝？再说了，横竖有我看着，能犯什么大错？可先生还说我做事要……好了，你先出门吧，啊，外面的事交给我们就行了，放心啊。你干什么呀？哎，傻小子，哥哥我是在救你。只怕又是被玉如意案牵扯的。昨夜我临睡前，听到黄公公他们在外面拷打工人的惨叫声，吓得我一宿都没睡好。这个真得好好烧烧香拜拜才是。玉如意案若真是冲着燕家来的，得想法子阻止才是。可如今宫里的风声这样紧，谢微也不帮我了，该如何是好？你还真打算去这凤尘殿讲学呀？这谢少师点了你我二人去讲课，哎，他却偏偏编了这么一本教材，颇是些经史治世之学。是以一时竟不知从何讲起了。这谢少师少年得志，总有些不同寻常的想法。可是咱们翰林院这么多年，那也是有旧例的。更何况这薛大姑娘也在伴读之中，别到时候说了些不合适的，她回去告诉了国公，这反倒是不美呀。说的就是这个道理呀。前不久，国公让你我二人起草那个劝立皇太帝的奏折，不知什么原因给压下来了，以至于国公现在都闷闷不乐。我们这个时候若再添个什么乱子，你说，哎。不如教这本，准没错。怎么学这些啊？王老先生，不知我们几时才能学谢少师所编撰的课本？长公主殿下，圣上令我等来授课，是要让诸位知书明理，
而非由这几位的性子为所欲为。老朽听闻，有人在凤尘殿中，不知尊卑上下，甚至连女子温柔端庄的贤淑都不能够示于人前。老朽真是深觉荒谬，又自觉肩负重任，今日特意换了课本，来给诸位讲讲什么是女子的本分。请大家翻开课本。古来生女，当守卑下，恭谨怀谦，忍辱忍让。这帮尸位素餐的东西，字字句句不离妇德女祸，一个个都想劝沈界废了我。怎么，沈界宠我是我的错，许我议政也是我的错，现在他染病了还是我的错？皇后又如何？在他们眼里，也不过是区区女流之辈，由得他们用这些酸臭礼教随意扣罪名。娘娘，您不必理会那些迂腐之人。迂腐之人？可放眼整个大前，真正清醒的又有几人？自古王朝衰微，名士失格，多与妇德女祸脱不了干系，所以身为女子，必须归属自身。江雪宁，你意欲何为啊？先生，恶心！放肆！竟敢口出恶言，辱骂宗师！真是奇怪，我说我犯恶心，先生怎能说我骂人呢？许是我昨日吃坏了肚子，又或者我今日闻了什么不干不净、臭气熏天的东西，再待下去，我只怕要呕出来，搅了先生上课的兴致。还恕学生失礼，先告退了。你，好你个不服管教的丫头片子！像你这种顽劣任性之人，也配留在这凤尘殿中？老夫这血不交也罢。哎，你的宁宁，宁宁，原来这就是传闻中的那位江二姑娘，今日可总算是见到了。君王勿要玩笑，江二姑娘同我不过玩伴，私底下也就罢了，若胡言乱语传到家父耳中，雷我一顿打骂是轻，坏了江二姑娘清誉之重，还望君王慎言。延平君王年少，言语无忌，还望江二姑娘无怪。哼，瞧见了，这就是咱们的燕小世子，喜欢人家的时候装得跟什么似的，如今倒好，翻脸无情啊。我看你生得不错，咱们世子不要你，本公子倒是可以考虑考虑。雪夜，少说两句。薛公子看着像是读了几天书的人，出口却是污言秽语。燕世子不要的东西多了，只怕他瞧不上的，你也不配讲。行了，江姑娘是芷怡的伴读，容不得你胡言。好了，走吧。你不是要见谢先生吗？走吧。燕莲，你要少说两句。我不是，我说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说，我这我有什么关系？傻瓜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先生，家父说我上了小半年的学了，这几日非要考我策论，若是考不好，只怕要遭罚。学生悬梁秉烛，勉强凑出一篇，请先生长长眼。笑什么？今日笑，明日久了呢。
这些日子，郡王的功课不错，在同龄人中学业也是首屈一指。便是写得上有不足之处，想必令尊也不会计较。不过既然你带来了，不如先让谢某详细批阅一番，明日课上再讲。哦，是。那学生等就先行告退了。燕世子，前几日我选来酌情的木材有几块不能用了，可否请你帮忙搬一下？愿为先生效劳。那你们两个先回去吧。嗯哼。干什么？宁二姑娘前几日到我这里学琴，也就将琴放下了。她这个人，虽说顽劣调皮，学业不精，不过倒是聪明。燕世子对此，可稍稍放宽心了。多谢先生。可要是那么容易就放宽心，就简单了。对了，今日早朝未见令尊，听说是生病在家休养，不要紧吧？父亲贪杯多饮了几杯，战场上旧疾复发，不过没什么大碍。有劳先生您担心了。燕世子可有心事？所谓师者，传道授业解惑，圣人尚且有祸，世子也在所难免。若世子信得过在下，以后有任何事，皆可来寻谢某。多谢先生，唐的事，燕翎都能解决。只是他一个人在宫中无依无靠的，他那性情又最是直爽，难免说错话得罪人。若先生方便的话，替我照拂一二，可好？好。你试试。宁宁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刚才被那老头子吓坏了吧？谢殿下关心。不过我本就不愿上他的课，方才出去躲了会儿懒，正高兴呢。别说你了，我听他讲课都直犯恶心。殿下也觉着此人不可。从前只闻外头闺阁女儿要学真理之类的，也不曾放心上。今日一听，真是大倒胃口，哪里将女儿家当人看呀？可憎的是，这般上不得台面的东西，还要拿进宫，还要拿到学堂上来讲。不过幸好谢先生除了琴课，还教文课，一会儿总能上他选编的课本了。他可比王炯的迂腐老头更让人头疼。见过先生。不必多礼。凤臣殿进学并无此书，谁放的？回先生，今日王老夫子说，学生等不知尊卑上下，是以改教真理，并告诫我等女子应守卑弱。都扔掉！那王先生那边，这世间女子归数这么多，让你们来读书，不是学这种东西的。若谁还想学那真理，尽管捡起来，谢某不阻拦。上课。今日的课就上到这里，大家散去吧。宁二姑娘，还请留步。今日上课，听懂了吗？只怕是要来与我算账了。谢先生关心，学生都听懂了，我一会儿就……一会儿若无事，随我去文昭阁。不必了吧，学生顽劣不堪，上课也是浪费时间。
你误会了，你的秦辣在我那儿占了地方，只是让你去取情。有劳先生，告辞。你当真以为我只是叫你过来取情吗？不然呢？上药。莽撞就算了，伤这么深，还不好好上药。等等，先净手。把手擦干净。手。还生气呢？学生不敢。昨日在这儿，是我被白猫影响的情绪，本不该对你生气，也不该骂你。还有昨夜之事，我知道你是担心燕灵才会一时口无遮拦，我不该说那样的话，你生气也是应该的。您这是在认错？我辅之玉如意之事，是冲着燕家而来，难免情绪不稳，是以迁怒于你。今日叫你过来，就是想告诉你，玉如意之事我会处理，而且燕灵想方设法让你入宫，是想让你学些真才实学。你本是璞玉，若不雕琢，难免可惜。璞玉？您从哪里看出来我是璞玉？当年上京路上，一个稚嫩的少女，入狱劫匪她不怕，奔走山野她不怕，身陷险境难以脱困她也不怕，砸了情割了血，就凭着一腔执拗，拼尽所有力气，救下了我这个病弱书生的命。江雪凝，我见过你以前的样子，正是因为有期待，所以后来才会失望。失望？当年上京之后，我曾去江府拜访，看见已经换上一身锦衣的你，只因一时不快，便打骂一个和你年纪差不多的小丫鬟。姑娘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这点事情都做不好，哭哭哭，就知道哭。你再哭，再哭我就把你卖了。你的眼神变得很陌生，甚至让我怀疑，当年上京路上发生的事情，是否真实存在过？再后来，我听闻你越发不懂收敛，胡闹跋扈，那时我想，京中繁华终究是害人的。慢慢的，便把那一点旧日的影子和心性都抹去了。所以，您那时厌恶我？也谈不上是厌恶，更多是可惜吧。有时人难免误入歧途，但如果这时候有一个人可以教你分辨好坏，未必不能重归正路，重拾本心。我是可惜你变了，也可惜没人能好好教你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你本质未变，善心犹在。虽然性子还是毛毛躁躁，但比前些年好一些了，还算得上是璞玉吧。所以明日可还愿意来我这里学琴？宁儿，我现在消气了。你这般顽劣的性子，
以后谁兜得住？这就不劳先生费心了，以后的事自有以后再说。下不为例。这个大反贼当起先生来，还挺像那么回事的。江二姑娘，殿下，您可是要找公主殿下？她不是，我是来找你的，江姑娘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跟叶灵发生了什么，但她最近真的很不对劲。从前她是最疏朗不羁的性子，可眼下却是郁郁寡欢。我问她，她也不告诉我，所以我只能来问问你。这世上很多事，却难与人说。若殿下方便，雪宁想请您带句话给燕灵。您只管对她说：“疾风知劲草，云开见月明。”有些事，只要守得住，就一定会有转机。真是岂有此理呀！王老先生，哦，薛大姑娘，哈哈，老朽见过薛姑娘。王老先生受累了。伴读中，诸位学士各有高低，却要一同教学，确有些不易。待二叔回家见了爹爹，定会上臣夫子之不易。哎呀，谢谢大姑娘，老朽感激不尽呐。哦，不过有一事或许您还不知，今日课上谢少师将《真理》一书丢出了殿外。他怎么会？是啊，谢少师深得圣上器重，向来温和待人，怎么今日却一反常态呢？思来想去，只有一种可能。有人记恨王老先生，恶人先告状，从中挑拨。你是说江雪宁？阿叔只不过是猜测罢了，但说起来有些不服管教之人，或许本也不适合这宫中伴读。若非要留下，不仅夫子动气伤身，我等也不得安宁。您说是吗？哼！全没了，怎么会这样？营中军械物资都由赵广负责管理，他人呢？方才就不见他的人影，一着人去找了。禀将军，已经查找完整个大营，均未发现赵广踪影。难道是畏罪潜逃了？立刻派人搜捕，务必把他抓回来。是。江雪宁，你今日身体可感觉舒适了一些？你本是璞玉，若不雕琢，难免可惜。昨日是学生冒犯了，还请先生不吝赐教。算你还有自知之明。那既如此，你就把老夫昨日所讲的那篇真理背诵给大家听听吧。怎么还提真理啊？书都没了，而且昨天也没说背诵啊。旁人背不出来，情有可原。可是这位江姑娘自诩才高八斗，学识过人，连老夫的课都不愿意听，想必是早已倒背如流了吧？回先生，学生并不能背诵。先是赵夫子的课上，你说看不懂书文，接着又是老夫的课，你不愿意听。3天2头顶撞夫子，老夫还以为你是恃才傲物，难免有些狂背，却不想连这么一篇区区小文都背不上来。原来你是腹中空空的蠢材呀！先生这话也太过分了吧？宁宁她不是殿下，所谓伴读是要陪您读书，学文识理，
想当年，老夫教导先皇读书时，先皇尚且尊师重道，从不违背老夫之所言。难道殿下连先皇之力都要违背吗？你，殿下，不必再为我争执了。学生甘愿领罚。好，那今日老夫就要替翰林院的夫子们好好教训教训你这狂悖之徒，日后如有再犯，定当重罚。王九这个老匹夫，分明就是找茬儿，还拿先皇来压我，简直欺人太甚！本公主一定要讨。殿下，你轻一点。我从前在家也没少挨打，这点小伤算不了什么。在家是在家，在这儿你就是我的人。不行，我现在就去找母后，把这个王九赶出宫去。哎，江姐姐，你说殿下真能让王夫子离开吗？王九曾为先皇授课，虽古板了些，却是翰林院中资历最老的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可是我听我爹说，他本没教过什么正课，都是因为平南王叛乱的时候杀了很多翰林，这才让他有了资历。现在知道这些也没用了。王老夫子让我做一首诗，还说下午要查，我可做不好什么正经诗文，还是先想想该怎么应付吧。遇事不决，得看卦去。啊！天哪！怎么了？你快说呀！这是个小人卦，卦上说，雪宁你是得罪了人，才会被夫子针对的。宁儿，应该不至于是他吧？哎呀，今儿还真是巧了，继儿你这身衣服的颜色正是舒儿最喜欢的。看着你们两个青春年少，哀家还真是老了呢。殿下，这是石斛人参茶，补气养体，秋冬饮用最为相宜了。谢谢。继儿，你往日里进学，可不像今日这般沉默寡言呀。母后，儿臣以为若无话聊，大可不聊，无需硬聊。儿臣还约了燕莲，就不在此多做了。你给我坐下。母后，母后，冒冒失失、慌慌张张的，成何体统啊？什么事儿啊？我是来找王兄的。哎，阿说也在这儿啊。王兄，这可就是你的不是了。阿说还未出嫁呢，你们两个这样不合适吧？打小一块长大的，又是一家人，有什么不合适啊？母后，王老夫子可说了，阴阳有序，男尊女卑，这是自古以来的礼法。王老夫子还说了，男女7岁不得同席，后宫女子不得干政。王九这个老东西，竟教些什么迂腐的道理？来人呢？姑母，王老先生可是翰林院首席，前几日还向圣上提了立皇太帝之事呢。什么皇太帝啊？母后，儿臣与旨意先行一步，就不打扰你们喝茶了。走。
怎么了？见过先生。搞什么名堂？不想学琴，也不必如此吧？学生自知顽劣无状，特来向先生请罪，还请先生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让父子们再为难我了。什么意思？所以，果真不是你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详细说来。二哥，这次你可得好好谢谢我，要不是本公主冰雪聪明，你可就名节不保了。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我看你这书读到歪路上去了吧？糟了，都怪你！答应了年年要把这个王九赶走，他定要觉得我说话不算话了。这个王九，私自调换伴读课本，欺上瞒下也就罢了，还挟私报复。还有那个赵延红，产上欺下，趋炎附势，两个人都是风骨气度全无。这样的人，翰林院可留不得他们。不过我这几日瞧着，王九他们似乎对薛叔颇为恭敬。先生，您说这该不会是薛家的意思吧？连你都发现他们的关系了？什么叫连我啊？半个月前，这个王九跟赵彦宏替定国公起草了一封奏折，是请立皇太弟之事。但幸好薛家因为生嗣之事触怒了圣上，这才压了下来。薛家在外朝结交6部重臣，于宫中又安插眼线人手，早已根深蒂固。如今满朝上下只有咽喉也忠心为国，堪可与之对垒。是以薛家视燕家为眼中钉，定要除之后快。没错，不过燕家的军中声望颇高，如今的大前北有大越铁骑虎视眈眈，南有平南王多年作乱，薛家想动燕家，等闲罪名可不得撼动，所以这才把主意打到了勾结逆党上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他们让周迎之进入侯府，偷窃侯爷的笔迹印信，想要伪造与逆党来往的书信。不过眼下圣上将查逆党一案交予了刑部，先生又用漕运生死案困住了薛远，局势倒也不算太坏。可是我也想不通啊，我不过一个区区的伴读，又没有什么出众之处，这薛家何苦动用翰林院来针对于我？学生胡言乱语，不过是一些猜测，先生莫见怪。我早晚要死在我这张嘴上。才智虽然平平，不算出众，不过你不是说王九要让你作诗吗？我这正好有一首，到时候你就把这给他，说是你写的，届时看他怎么说。夜月明如玉，空山不变花。云来一庭暗，风去百枝霞。这写的也太好了，王老夫子能信吗？不用管他信不信，你只需要说是你自己做的。先生这是想帮我？想得到美。我领着太子少师的职，自是要将翰林院中薛家的爪牙兜出去。你的这桩事只不过是顺势而为罢了。哦，倒是你，之前总吵着嚷着要出宫，那为何不趁此机会顺势出宫呢？我是不喜欢宫里，但这里是站得最高的地方，只有努力学习，变得更好，才有可能帮到燕家，帮到燕陵。学生迟早是要走的，但希望是不留遗憾的离开。想要逆转命运，就断没有半途而废的道理。逆转命运？那我现在就抄一份。等等。其实伤的不重，就是薄一怕我疼，所以包的厚了些。宫中用纸皆有定例，你们那儿内务府送的纸都是兵役纸跟白鹿纸，
而我这里用的是宫中诚心堂储的纸。你把这首诗背下来，回去再默写，免得让人见了生事。不愧是反贼，如此细节都不放过。听见了没有？先生说的是，学生这就背。风去百枝霞。这当真是你写的？学生受了责罚，自是要努力些，苦思冥想许久，好不容易才写下此诗，还请先生指教，这押韵如何？光押这韵有什么用啊？这既无意境，又无逻辑。赵大人，尤其是这句“空山不变花”，更是不知所云呐。前面还在空山，这转眼就是一庭岸，倒是切题。有风有月，有山有花，还有云，就是太不入流了。先生此话当真？自是当真。王老先生。哦，谢大人。谢大人因何来此啊？王老先生，这首诗可否借谢某一观？哦，您请过目。谢大人以为这首诗写得如何呀？我倒不知，这诗原来不入流，有这么差吗？啊，是，那您的意思是？二位见笑了，这首诗是在下旧日之细作，胡乱邹成，上不得台面。谢某不敢班门弄斧，肆意评判。谢大人，这，宁儿，这首诗到底怎么回事？先生恕罪，我今日在您那练琴，因担心王老夫子的作业，所以顺手借了一张。学生知错了，我这就去罚站。将军，老赵，你跟了我也有20年了。这营里的东西，不仅仅是兵器，更是燕家军杀敌时的命。说，你把东西弄到了何处？燕家军护卫大前数10载，只有战死的，没有伤残的。如今你却背弃同袍，若真如此，我也留你不得。是心无畏的人，前些时候他们冤枉我儿是逆党，把他关入了大牢，严刑拷问。我儿誓死不愿屈打成招，他们竟然砍了我儿的手指啊！还拿来威胁我，我没有别的办法，我要是不从，我儿性命难保啊！就糊涂啊，老赵！你若是一早便说，我们还能另想办法。你儿子赵鑫的案子，前些日子已交由刑部审理，你为何还要瞒着？偷运军械物资是死罪，我担心不敢说呀。将军饶我一命吧，将军。此事你确实难辞其咎，按军法当斩。但也是我未能保护好赵鑫，有负燕家军，心无畏如此欺人，不能再隐忍下去了。颜六，末将在。点清楚军营里面丢失的一切军械物资，全部记录在册，再点2、3轻骑，带上老赵与我赶回京城。我要将此事始末当面禀明圣上，也要看好军营，莫出任何差池。是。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王老夫子昨日主动请辞，告老还乡，说是自己学识有限，教不了长公主。圣上批复了一个准字，还把赵夫子调去赣州做朝奉郎了。
翰林院讲学好歹是从5品，朝风郎是6品官，还去赣州那样的偏远之处，赵夫子那样的人怎么可能？哎呀，千真万确，要不我怎么说是大事呢？哎，你们说，两位夫子犯了什么事啊？还能是什么事啊？先生们尽力教学，多的不过是责罚了江雪宁几次。我跟你们说，一定是他求了公主殿下才会这样的。薛姐姐，你与公主殿下最是相熟了，你可得劝劝她，莫要听了小人谗言。好了，江姑娘也是咱们的同窗，何苦如此针锋相对呢？我瞧着她人不错，往后还要好好相处才是呢。怎么连你也……一个小小的翰林院，已有那么多的党附之士；一个5品讲学，居然连一首诗的好坏都分不清。朕昨日稍加问询，便得知他那官位来路不正。现在放眼满朝，还不知道有多少官员相互勾结。圣上息怒，眼下还未查清，结论不宜过早。不过，臣也发现，翰林院起草的不少奏折，都与定国公府有关。这真是朕的好舅父啊！你瞧瞧，这是吏部今晨送上来的折子，刑部尚书之位空悬已久，户部尚书又告老还乡，吏部给朕起草的候选之人，大半都与薛家有关。朕实在是难以决断。冀北道监察御史顾春芳，本就是刑部外放的官员，又曾是圣上的老师，不如让他接任刑部尚书。顾老确实是合适人选，既与薛家无旧，又无结党之嫌。可这户部侍郎江伯游，圣上觉得如何？朕怎么听说，在伴读之中有一位江姑娘，正是这江伯游的女儿。朕还听说，你与这江姑娘颇为相熟。师生之意罢了，没多么相熟。罢了，这江伯游虽说不上是什么极有本事的，倒也是小心谨慎。谢卿，你一贯善识人，就由他来顶上吧。但凭圣上裁决。你说什么？你升迁了？怎么会这么突然呢？这寻常的侍郎，怎么也得外派个3年5载，回来方能搏一搏这尚书之职。你怎么就平白无故的升迁了？这太奇怪了吧？你说呢？我还觉得奇怪，本来还以为也就在这个位置上做到告老还乡了，可没想到这临了，竟有这样的机缘啊！哎呀，慧姐儿，去写封信给宫里打听打听。哎，等，夫人啊，你要写什么信呢？哎呀，这怎么就不能写信了？写封信给宫里的宁丫头，让她打听打听是怎么回事嘛。我说夫人呐，你以为这皇宫它是什么地方啊？你想打听什么消息就能打听什么消息啊？好，我不打听就不打听嘛。那总可以写封信叮嘱她好好守宫里的规矩。哎呀，不用你操心呐。你是不知道，我最近正给慧姐儿相看亲事，瞧得上眼的人家还嫌咱们家门楣矮一截呢。你现在不是升迁了吗？那可不一样了，说不定对咱们家慧姐儿的亲事是大大的有好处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怎么能让宫里那个给坏了事呀？哎呀，夫人，正因为如此，所以你才有少生是非呀。我怎么生是非了？你给我说清楚。爹爹误会母亲了。母亲这也是关心则乱嘛。爹爹此番升迁，定会招人眼红，而妹妹在宫中更不知道有多少人盯着。母亲呀，是怕妹妹不知这其中的利害，所以才想要去信叮嘱嘛。听见了吗？人家慧姐儿都看到了。我才不信你有这样的好心。还是我们慧姐儿懂事。况且呀，我们一家人之间，若是得了升迁这样的好消息不告诉她，妹妹若是知道了，怕是要觉得委屈呢。也罢，那就按你们说的，去给宫里写封信，但是记住了啊，写些好听的话、问候的话啊，别有的没的往上瞎写。
是。如了你的意啦。谢老爷。上书，沈郎怎会忽然关注到我爹了？上一次我没有参与燕薛之争，所以江家也未卷入其中。如今我帮着谢威削弱薛家之权，倒因祸得福，给我爹升了官。这是不是说明一切都还有机会改变？撤！侯爷飞鸽传书，说快马赶回，怎么还没到啊？撤！父亲，这怎么回事？是薛家的人。薛家的人竟如此大胆，此处离京城不远，他们竟敢在此处刺杀父亲。不是冲我来的，他们是……老赵，父亲！先锋，来人！都给咱家仔细的搜。是。黄公公，敢问这是发生了何事？又是要搜什么？想必诸位伴读都知道，有人在献给太后娘娘的玉如意上刻谋逆之意，惹得圣上盛怒。这几日来，咱家连番追查，清理了不少人。这羊脂斋也是宫中一处，咱家依圣上口谕和太后娘娘的懿旨，例行搜上一搜罢了。这哪里是例行公事，分明是把我们当犯人了。当初做伴读的时候，并没有过这件事啊，难道又生了变故？大人，这是在江姑娘的房间搜到的。江姑娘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宫中勾结逆党！别了，快闪开！走，快回家！走，闪开！戒严！戒严了，赶紧收车回家！走，回去！走，快！让开！世子，圣上有令，全城戒严，搜捕逆党，小人不敢违令。你没听到我说的话吗？我父亲旧疾复发，我要去找大夫。侯爷之急，小人已经通告国公了，稍后便会有宫中指派的御医前来。世子稍安勿躁。黄公公血口喷人，臣女何时勾结逆党？到了此刻还敢自缢？你看清楚，这是什么？
物证确凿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这并不是我的东西，在你房中搜出来的，还敢说不是你的？若按黄公公所言，我的屋子在宫内，这张纸是从我屋里搜出来的，便是从宫中搜出来的，那该算在谁头上呢？强词夺理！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，今日非要叫你知道知道，这宫中不是你能肆意胡为的地方。来人，把他押去慎刑司。你大胆！我乃堂堂尚书之嫡女，长公主殿下亲血的伴读，你有什么资格押走我？就凭咱家是内务总管，够不够资格？自然不够。内宫总管统管的是宫中之事，可我既不是妃嫔，亦不是宫娥，你没有资格处置我。可搜查是太后娘娘下的旨，那便让太后娘娘亲自来问我。黄公公，我念你是宫中老人，与你分说两句。慎刑司要押我，我一介弱女子自难反抗，但也请你掂量清楚，若事后证明我清白无辜，却在慎刑司中有3长2短，您担待得起吗？你既做不了主，那便去找能做主的人，劳您向泰安殿通传一声，就说江雪宁在宫中蒙冤受屈，遭人陷害，还请太后娘娘裁夺。好端端的怎么会有刺杀？吕显呢？不是让他看着燕家跟薛家，他人呢？吕先生假装出城进货入狱，你帮着世子将人送回了侯府，并且去寻柳大夫了，不会有事的。侯爷年纪大了，身上都是战场上受的伤，就怕有个万一。马车备好了吗？刀琴去备了。可是先生，您今夜贸然前去，不就暴露您对燕家的关心吗？薛远若是知道了，一定会针对您的。不如还是让我。此事蹊跷，这薛远不是冲动愚蠢之人，他敢出手伤人，就定然还有后手。我不亲自去与他，实在放心不下。先生，不好了！新无畏出动大队人马，说城外有逆党作祟，将城中戒严了。吕显去找柳大夫，却被拦在驿馆里，不让出门。他这是有备而来，故意不让大夫进府。建叔，去把圣上赐我的令牌拿来，我亲自带人进去。是。还有先生，宫里传来消息，说江二姑娘那边也出事了。什么？雪宁，那张纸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好端端的，怎么会和这种事扯上关系啊？你一个人死不算，还非要拉着我们一起，这算什么道理？纸本来就是从你房间搜出来的，跟我们有什么相干？有人要害我，我自然要拉几个垫背的。想让我不清不楚吃了这算计，想都别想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难道是怀疑我们啊？若真清白，又有什么可怕的？这件事是从杨芷斋出的，横竖大家都跑不了。与其被人瓜田李下的指摘，不如今夜就一同去太后娘娘那儿分辨清楚。这话说的倒是不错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咱们解释清楚就好了。想来太后娘娘也不是不分青红皂白的。太后娘娘有旨，要立刻将人押去泰安殿，亲自审问。江二姑娘，太后娘娘有旨，着咱家立刻将人押去泰安殿。娘娘要亲自审问。黄公公，那我们可以回去了吧？娘娘说了，所有伴读都要前去，既是审问，总得审问清楚，免得有的人口不服，心也不服。那便走吧。你不是要押我吗？岂敢呢？大人，您行行好，我娘子生产9代单传，就指这一胎呢。您看，您就让我们过去吧。啊，奉命行事。今日别说是你娘子，就算是你老娘生产，也给我老实待着。你来的正好，快把你的令牌给他们瞧瞧。原来是谢大人。大人，今夜城中不太平，您怎么来了？谢某有事要入宫，这位吕老板是谢某的好友，还请诸位高抬贵手，行个方便。怎么，
不愿。大人有所不知，我等乃奉命追查逆党。上面若是怪罪下来，奉命？奉谁的命？圣上还是定国公？据谢某所知，圣上已将逆党一案交给刑部办理，几时又成了新武卫的差事了？大人，少师大人这是要入宫去的，这万一在圣上面前提及此事的话，国公那边恐怕更不好交代了。让开！哎呦，大夫，快！我家娘子等不及了呀！快！现在侯府外全是新武卫，我一会儿让刀琴带你们偷偷进去，务必要保证侯爷周全。我有事得入宫一趟，尽快赶回来。恐怕这次你是走不了了。侯爷的伤没有那么简单。什么意思啊？侯爷征战多年，普通的剑伤怎会高烧致死？恐怕这箭头上淬了毒。这不像是新武卫的手法，倒像是宫一城。参见太后娘娘。启禀娘娘，老奴按娘娘懿旨，在宫中清理搜查。然而今日查至羊脂斋时，竟从江雪凝房间搜出此物，是夹在书案上一本书中。若非仔细翻找，只怕藏得隐蔽，也未必能发现。妖言惑众都惑到宫里来了，了不起啊！深夜吵闹着要见哀家，意欲何为？回太后娘娘，臣女不过闺阁一小小女子，怎会与逆党有所勾结？且这张纸上的字迹分明不由我所出。近日来，臣女在凤神殿所写字迹可用以对照，还请太后娘娘明察。臣女虽不知这张纸为何会出现在臣女房中，可绝非臣女所为。你把自己倒是撇得一干二净啊！清者自清，臣女无愧于心。这和当初给哀家请安时的你，可十分不一样啊！你爹可是新任的户部尚书江伯游。是。哀家听闻，江家与永义侯府相交甚密，你与燕林也似乎非常有情谊。娘娘明察，此传闻乃是不实。永义侯府门庭高贵，岂是臣女能高攀得起？一派胡言！你与燕林只差谈婚论嫁，你还想瞒着哀家？阿叔，此事与燕林何干啊？太后娘娘自有公断，你我慎言。太后一定要将永义侯府搅和在这场乱世里，所图不善。我绝不能扯上燕林。可若在这宫里，黑白全凭他们说，该怎么才能洗刷燕家和我的嫌疑？黄日礼，老奴在。拖下去，停杖，打到他招为止。哀家倒要看看，是他的骨头硬，还是杖硬。是。谁敢动我？你要干什么？回太后，本朝律令，后宫不得干政。太后娘娘固然可以法责后宫，可臣女非宫中之人，若依律令，牵扯逆党一案，当交由前朝来查。娘娘凭什么滥用私刑？你是在斥责哀家？臣女不敢，只是臣女再不及娘娘尊崇，也是堂堂尚书之女。大前历来一应权贵官司，要么交由圣上审批收入诏狱，要么告至刑部清查会审。娘娘仅批一张纸，就要对臣女动刑，就不怕落得屈打成招的骂名，让前朝大臣不安吗？你好大的胆子！来人，在。大臣之女若是这般不明不白死在宫中，可是件棘手之事。便是想敷衍过去，只怕前朝也未必有人肯罢休。臣女知道。
太后娘娘想要的是真相，而非一具不清不楚的尸体。好一张巧舌如簧的嘴，看来哀家是整治不了你，那就找能治你的人来。来人，在，拿着哀家的令牌到刑部去，找个能断案的人来。可是娘娘，刑部衙门在南边，这一来一回，怕是要1个时辰的光景。那咱们就一起陪着江姑娘等。是。臣女多谢太后娘娘成全。若交由刑部，至少不会牵连到燕陵，纵然受些拷打之刑，也是值得了。哎，痛！哎，你松手！哎呦，什么玉如意，什么江姑娘，你总要跟我说明白呀！谢先生说了，让您立刻入宫求见太后，只说是奉命追查玉如意案，护下江姑娘，托我今夜他自有安排。这不是荒唐吗？我这名不正言不顺的，太后能让我查案吗？我再想。别想了。这是圣上亲赐给先生可以自由入宫的令牌。哎呀，陈大人就别想这么多了，再玩就真来不及了。我想，陈大人，宫里来人了。哎，陈大人，今儿是您当值啊！太后娘娘有令，还请您随我入宫一趟吧。他一个人惹事，让我们跟着收敛，算什么道理？没听见太后娘娘说吗？若不是江姑娘，咱们都有嫌疑，自然不能随意离去了。方妙姐姐，你不是能掐会算吗？能不能看看那张纸到底是谁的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算什么算？长点心吧。已经跪了1个时辰了，江二姑娘不累吗？回太后，累自是累的，只不过事关生死，臣女不敢懈怠。哀家可听说，刑部审问的手段，即便是活人也要扒去3层皮，任你再牙尖嘴利，到时候恐怕也派不上半分用场。古人云：“异于心之所善兮，虽九死其犹未悔。”只要能洗刷冤屈，不叫有心之人污蔑了臣女，受点苦又何妨？哼，不见棺材不掉泪呀。好，那哀家就看看，你这骨头啊，能硬到几时？娘娘，人到了。臣刑部侍郎陈莹蒙召，向太后娘娘请安。臣，刑科给事中张遮，拜见太后娘娘。刑科给事中，不过是个7品小官吧？回太后娘娘，张大人入刑部短短10日，就已经处理妥当积压了大半年的刑名之事，乃是个中好手。臣唯恐力薄，慢待了娘娘之事，是以带了张大人。案情之事，路上都已经知晓了吗？都已经说过了。那你2人就给我好好的查，看看幕后到底是什么样的小人在作祟。敢问今日一案的物证现在何处？陈大人，请看。张大人也看看。白鹿纸，普通信笺尺寸
楷体字迹。臣在来的路上已阅了玉如意上所刻内容的拓本，的确与此系内容无异。张大人的意思是，这东西在谁的手里，谁就与逆党有关？未必。物证如此明晰，还只是未必。张大人是何居心呢？与逆党有关之事本就错综复杂，律例有言，无证不罪。单凭一张纸尚不能定罪，还需查清原委，方能断言。张大人果然是个直臣呢，那是自然。敢问此物是何人、何时、从何处搜来？是咱家依娘娘之命在宫中清查，今夜亥正一刻，自杨芷斋、江雪宁房间抄检而出。房中很大，不问的是何处？是夹在书案上的一本书中，藏得十分隐秘，若非仔细翻找，恐怕是难以发现的。什么书？这个……哦，回大人的话，小的不大识得字，就记得那书皮上有4个字，只认得一个“画”字。书呢？没一并抄来。问你呢？这是围炉诗画。臣女的案上只放了这一本书，且在黄公公带人来搜查前1个时辰刚刚读过，案上其余都是些笔墨纸砚，是已记得清楚。娘娘，臣观这位姑娘脸色不对，可否恩准她先起身？臣只恐审问一半，她就晕厥过去，会耽误案情的。哼，只怕她不把我这泰安殿掀了都是好的。你起来吧。是。还请大人明察，此旨与臣女绝无关系，也绝非臣女自己。空口无凭，如何自证？臣女可为江二姑娘作证。太后娘娘，张大人，臣女略晓书法，江二姑娘最初写的乃是行草，后随先生学习楷书，可尚如孩童蹒跚学步，断写不出此页字迹。多谢薛大姑娘。这位姑娘所言虽有佐证，但字迹仍有仿写的可能，暂且不论。洪公公，张大人，您今日要去杨芷斋查抄的消息，都有谁知道？因兹事体大，咱家也怕有奸邪事先藏匿，是以不敢提前声张此事，拢共也就手底下几个太监知晓。不过，刑部问话，如实作答便是。是。不过咱家是有时得太后之命，自西宫开始查起，夜查杨芷斋是亥时，中间有2个时辰，也许有走漏风声。敢问黄公公，杨芷斋宫人现在何处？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一案公归，暂作拘禁。不够，所有今日进出过杨芷斋的，且从虚正到亥正这一个时辰都还在的宫人，都应当拘禁，以备讯问。张大人的意思，像是想证明此事系旁人陷害，为什么不先问问此事嫌疑最大的人呢？太后娘娘稍安勿躁，若要证明此物与江二姑娘有关，并不困难。张大人有办法？宫内对于出入物时检查极严，半读入宫之初，皆要查过所携之物。所以，若非是江二姑娘买通了当时检查的宫人，那此夜作乱妖言便该出自宫中。丁义指3刀，白鹿指2刀。宫中一应纸品皆有定例，不许肆意火焚，便有用过也收于一处，晚至甚夜。这页纸乃是宫中所用之白鹿纸，杨芷斋个人送到多少，用过多少，内务府处该有记录。太后娘娘若怀疑此言乃是江二姑娘所写，与玉如意一案有牵扯，不妨下令调内务府用度账册，再查杨芷斋的指数。倘若江二姑娘指数对不上，少了些许，此罪之嫌疑便要添上5分。
张哲素来严谨，这话说的却有些不对劲啊。难道他是想……阿叔，有什么不对吗？没什么，从纸本身查起，确实另辟蹊径，只是觉得这话单凭指数论断，未免有些草率了。张大人乃是神断，说不定有他的道理。这倒是个法子。黄日礼，老奴这就去查。等等，杨芷斋毕竟是闺秀居所，查只是细事，既有先前拘禁之宫娥，不如叫他们从旁协助。毕竟都伺候过伴读，也知道的细些。夜色将深，下官与陈大人外臣入宫办案，多显不便，也恐拖得太久。就按张大人说的办吧。是。请太后娘娘准许微臣在外等候。准。女儿家的住处精致，且多有私隐之处。张大人特意点了宫娥去协查，也不知是怕冒犯了杨芷斋的哪位姑娘。讨厌，娘娘面前你莫要放肆。张大人，你给我透个底，这江姑娘看起来有几分像被冤枉的呀？陈大人当真关心？这是自然的。我们刑部断案又是如此大的案，我身为侍郎自然要关心，否则也不会带上张大人你呀。大人叫我来，无非是担心真相并非如太后娘娘所愿。若太后娘娘怪罪下来，也好有人顶罪。张大人这话说的，我好歹是你上级，岂能让你一人承担呢？无妨，下官只关心案情，真相到底如何，一会儿自见分晓。圣上驾到！微臣见过圣上。免礼。先前得闻泰安殿奏报，大体知道出了什么事，查得如何了？正查到关键处，已令人去杨芷斋与内务府核对指数。大夫，父亲怎么样了？总算是稳定了，之后须得按时服药，好生静养才是。多谢大夫。也多谢诸位了。好了，我送柳大夫出去吧。今日多谢柳大夫替谢某保密，没有将燕侯爷中毒之事告诉燕世子。老夫曾受先生大恩，先生所托自当完成。其实侯爷的剑伤本是不深，但那剑上的毒却是阴毒的很，老夫还从未见过这样的毒性。多亏了大人给的解药方子，还是多谢柳大夫了。道情，悄悄把柳大夫送出去吧。是，柳大夫，这边请。这毒虽然瞒下了，但侯爷遇刺的事儿，这严离能善罢甘休吗？无凭无据，只会反被薛家扣上诬陷的罪名。我会让他先按兵不动的。关近日之事，的确是薛家所为，但这剑上的毒，却出自平南王一脉。看来这宫一城，已经在薛家的刺客中安插了人手。他想借着薛远的计划，趁机除掉燕侯爷。恐怕这薛远做了他人的刀剑都不自知。的确如此，但这宫一城在暗，我们在明，他又知道你的身份，我们行事起来难免投鼠忌器。让刀卿尽快找到宫一城，我必须见到他。今日咱们动静可不小啊，你可想好明天要如何收场？倘若圣上察觉了你插手侯府的事儿，总得找个圆满的说辞。放心，我自有考量。先生，你怎么翻进来了？宫里情况如何？说来也巧了，属下正准备按照您的吩咐，把那陈毅送进宫去。谁料太后那边竟派人指明要刑部入宫查案，倒也省得动用先生的玉牌了。
这宁儿不是个坐以待毙的性子，定是他想办法把事情闹大的。刑部接受此案，倒是绝了宫中有心之人的布局，不按对方常理出牌，正是破局的开始。那陈英推说他不会查案，本不想去的。不过那张遮也在刑部衙门里当值，陈英知道他是断案高手，便带着他一起去了。张遮。圣上息怒，乱臣贼子妖言惑众罢了，不日便会连根拔起。为此弃掉龙体不值当。连圣上都惊动了，你好大的本事！回娘娘，逆党一日不除，宫中人心惶惶，圣上与娘娘忧心难寐，臣女理应分忧。启奏圣上，回禀娘娘，老奴奉命核查杨芷斋之书，核得内务府共拨白鹿指16刀，又有长公主殿下授意为江雪宁添白鹿指1刀，冰翼指1刀。少废话，就说纸少了没少？少了，正少了1张。证据确凿，现在你倒是说说，少的那张纸去哪儿了？